喜欢摄影，毕业后就一个人来到台北，希望能找到成功的机会。这些照片真是一点灵魂都没有哎！我随便拍拍都能比他们好。这张构图很差哎，这样实在太多瑕疵了，怎么会让人入镜嘞？气张我不知道在拍什么。我应该来参加这比赛，来让他们看看什么才叫做摄影天才。什么东西啊？打乱我摄影节奏干嘛啊？不会吧？怎么每张照片都有啊？不管了，明天就要比赛。我呢，长大后想当一名画家，把每个人最认真的样子都画下来。是哦。那你呢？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想成为一名国际摄影师。那还不错啊，这个给你。跟我一样，把梦想写在上面吧。然后把它折成飞机。射出去吧，这样梦想就发射出去了。不可能啊！怎么连入选都没有？我想到台北就成功。我们说好要留在南部发展，我们说好要在这里实现梦想。后来才知道，当你离开我的生活后，没有你在一旁描绘着我的作品多了理性，却少了许多感性。现在的我喜欢到各个景点享受人生，记录下自己与每个景点的故事，把这份喜悦分享给更多